今天给大家看一款弓箭吧，看一下这个弓箭，就是这个是铝的，这个其实怎么说呢？难度也不大。和大家想说的就是，你看一下这个弓箭，其实是我们手摇铣床的师傅他自己做出来的。你看，他是把整个外形啊，还有什么上面这些槽，他是自己在手摇铣床上面做出来的。整个外形还有它这个断插都是他用手摇铣床做的。我们这师傅还是挺厉害的啊。还有上面这些沉头孔，唯一一点他没有做到位的呢，就是这个圆弧，看一下，就是这里这一部分圆弧，它用手摇不了，手摇铣床不好做。还有上面这个孔，这个孔是6毫米的销孔，看一下，6H7的销孔。所以就是，像这种怎么说呢？没有公差的它全部做到位了，有公差的就是让 NC 做。手摇铣床这个他做了一上午，这个弓箭还是可以的呀，纯手工加工的。唯一一点就是销孔没办法，销孔因为有公差，它其实做也可以做，但是它这个没有 NC 做的效果好，因为它包括什么位置度啊，还有它的精度还是 NC 做比较好一点。不得不说，我们这个手摇铣床的师傅还是技术还是可以的呀。哎，这么大一块毛坯料，然后自己加工出来的这个弓箭。看一下3D 图档，好像中间这个孔也是有公差的吧？好像，好，也是有公差的。看这个孔是38，大2条到大5条的，就是有公差的他没有做，其余没有公差的他全部干到位了。大家感觉这个手摇铣床的师傅技术怎么样？